大家好，我是国家影视厅中心的董事长李明林，我自细汉就爱看电影的，所以嘛踮咧电影界做多代志的，做过电影记者啦、电影制片、电影发行，搁经营过影城，今仔上重要的是要甲咱介绍，这支片是咱国家影视厅中心非常重要的一支抢救转来，安怎抢救呢？咱千里迢迢漂洋过海，按美国的旧金山甲抢救转来一出1968年的台语片，迄片名叫做《琉球之恋》。你看啥来啊？琉球之花，电视明星。迄阵台语片咱留落来即群咱国家影视厅中心抢救的台语片，大部分拢是黑白，这支是彩色的，伊毋若是彩色的迄阵嘛是踮咧日本上映，所以伊的色水足水的。大家咱看细汉看的日本的迄风景画内底，日本片迄种色水。秀玲，你若愿意，我会带你走。走。咱离开这，回去台湾，创造美满的生活。有一部就是开始无偌久，就是杨明男女主角踮咧谈情说爱一部。迄拍片即个所在呢，是咧琉球内底有一个古城石头城。这个石头城是用石头呢一个堆起来一个城，差不多是500-600年前以前这个琉球王国因的一个城。因为这个城踮咧2000年有列入这个联合国的世界文化遗产。日本 Okinawa 的政府有甲这个城重新甲修复起来。所以修复起来看起来就较有人工迄个修复的迄个款，虽然较好看，就无迄个讲原始迄个风貌是啥。因为咱这支片，就足意外，就甲迄个时阵琉球这个石头城，迄阵上原始的这个风貌，咱甲保留落来。秀玲，我陪你做伙转去。袂使，你要见阮阿母，恐惊要毋是事件。无意中讲，连因咧当地人嘛讲这足珍贵的。哇，这较早咱拢毋知，一个台湾的电影来阮屋企咱话来拍，老调的，看到讲这拢无起来，因为琉球即摆上老咧那把因这个路的这风貌嘛较早咱电影留落来无共款。你坐船一定真忝会使。1968年算讲台语片已经有目录啊，开始票房无讲较早正赢，所以迄阵特别把这支片拍的时阵是用台语发音要个配音配做迄阵来讲国语或者华语，因为有这个华语版，咱才会讲有这个版本，才会放去这个旧金山的华侨咧看的这个戏台，所以咱抢救转来这个版本是这个。用华语配音的这样，所以这届我感觉真有意思，就是讲咱毋若甲这个电影较早电影修复，嘛透过讲咱这个台语配音配音，咱嘛有去问北亚导演，甲咱指导安怎配配合掉伊当时这个台语片伊带个原始的这个风貌虽然讲咱是另外一个配音，毋是咱画面拢是实实在在较早迄个状况。主要就是讲，因为迄阵足可惜的，咱迄阵你看你是明明就是用台语的对白点来讲话，安尼变华语。咱即届呢，嘛是感谢讲咱公司台语台会使大家来就都斗阵来，咱来这个做这件有意义的代志，甲这支已经消失的这个台语的配音的版本恢复转来。伊迄个礼貌的感觉，搁加淡薄，搁较礼貌咧。好，3、2。这个。好拄仔讲多咱重要的是来看这个电影，所以大家先准备好要去放尿已经去放尿，泡一杯茶莫走，好好专心，好好来欣赏我拄仔讲的这个琉球之恋。